环岛的第十二天，我要去新竹了。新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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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等一下，我明天就忘记了，好烦啊！学台语都学不好。哟，我已经搞新竹哦，这就是香山车站，看是不是叫日式诶？其实就是市定古迹哦，地标来了哦。1928年哦，用快木器诶，新竹诶名产就是米粉、贡丸、甲柿饼安呢。新竹阁是封城，因为遮诶地形平坦，阁有一个隘口，变成喇叭安呢，风入来无法多出去，变愈来愈大安呢。反正你敢明白？你。好，我已经约到了，一定是叫我去吃米粉。其实这个也是我的愿望，所以就去找米粉。好，等一下要去香山湿地看夕阳的，现在较早啦，就四处踅踅咯，踅到这个国际米粉厂，看米粉的生产。现在就去把米粉洗好了，走。为什么新竹出米生产这么多米粉，看满满的风大米粉，因为这风大，但是没什么落雨，它的地形就在雪山的背风面，所以没什么落雨的，七分风干三分日晒，就很适合生产米粉的地形优势啊。这个就是米粉的厝，哇，很多米粉的，第一次被米粉包围耶，超壮观，你看那边还有密密麻麻的。招潮蟹的台语是不是叫做刷尾蟹，还是刷尾啊？留言tell me。弹涂鱼嘞，灰条啊是石贴啊，他在夹饭啊，哎，他这样，来，然后就吃一堆沙子，然后再把它吐出来，好，开始，夹饭往地端，看到，生物观察家 Smalling 在夕阳下观察招潮蟹的生活，哇，它的那个螯超美超大哎、欸，你现在没看到它跳舞啊、哦？今天心情好，所以要为大家表演一个招潮舞。吃暗顿咯，今日拄拄啊好是拜日，我查有足侪店拢休困的，安尼就来城隍庙附近的夜市，应该有足侪物件食的啦，有开就去食。Let's go， 庙口小吃 explore 一下，一碗炒米粉配一碗贡丸汤，就是拄拄啊好的。足大个，弹牙的米粉，调味就袂歹，蒜头味较重，口感较重安尼。来食伊个贡丸咯。我无去点这个包馅大贡丸，它袂歹，但是我唔是贡丸的 fan， 所以我来朝圣尔，无法度讲足深入虾米贡丸的评价。刷落来食鸭肉饭，除了给我很多肉丝油葱，里面还有两种肉，有大地的三层肉，然后鸭肉切得很厚的，像好吃鸭肉哦。来先吃就是配吃鸭、啊、哇，这次环岛我吃了猪油饭啊，然后有吃火鸡肉饭，现在就是鸭肉饭，但是一定管有那个猪肉脆，然后给我很大地的鸭肉。伊有一点啊烟熏的味诶，哦，原来是烟熏鸭吧，还是来试，不错，蛮下饭的。
今日是环岛的第13天，已经最后一天了。我现在在桃园咯，现在就是来桃园的三坑老街吃，这是一个客人以前很热闹的所在，现在就去吃。哇，自动通关，很好的，送啦。黑白色，随便洗吗？黑白色是以前洗衫洗物件的所在。洗洗啊。三坑老街是一个细细短短的街街，我是要来吃牛粪水的，是一种客人的点心，传统的点心，但是伊假日才有开的，拜二是无开的。阮就去吃阿香菜包吧。来客人的店面，就一定要吃炒阿粿。很黏的叶皮，伊有一点仔特别的味，叶皮，你也无法度形容。酥脆，我先跟你讲，你也不知道。好了，酥脆，内底有油葱、菜脯的味，我有食到虾米的味，蛮滋味的。我即马食伊足有名的菜包啊。哇，伊料足多，伊内底主要是伊白菜头丝，丝白菜头丝，足多蒜头加虾米。长期体味安尼，比足重的菜包，唔是刷鞋，就是菜包尔。来拜，白白口味 ，try try。永福宫是在地信仰的中心，以前遮嘛叫做龙潭第一街，是讲以前足热闹的就对啊。你摆去七千地，就是这个古厝，这间是三合院造型。以前过处就是安尼，为虾米叫清前帝咧？以前有一个张姓的家族哦，伊家己摕清钱出来赈灾，皇帝就封他为清前，他们为清前帝。哇哦！哎，我感觉左右有人住，对，有人住。住了，来了。去桃园吃咯。今日中昼就食这个老街寿司，喜欢在地的朋友介绍我来食的，是老字号。哇塞，有足侪口味耶！哇，真的是铜板价诶，一盒只30块、40块安尼。准备了三盒寿司，有综合诶，咖喱口味诶，搁有豆皮寿司。虽然讲唔是虾米有够厉害诶寿司，但是我食诶是桃园朋友细汉诶回忆啦，是一种小个大碗诶感觉。豆皮寿司，豆皮寿司就到这里。好吃耶，哦，这个豆皮寿司安尼就少耶，哦，蜜烧汤袂歹，食饱了就要食甜的。汤圆，朋友介绍我的，伊就是季节限定的超气泡波士顿鸡卵糕。但是无法多伫咧车内底食，炸顿就好了。回家开箱。这个鸡卵糕有一个开箱影片，大家会当去看。好，这个环岛行已经要结束了，准备回去七八次了。这个13天的环岛，哦，是快忝的。这个环岛，我得到足多热量。台湾的食物实在是足多元、足好食的，我的身材已经回不去了。那你有啥感想？感想，因为我是第一届环岛，这届环岛我。更加熟悉台湾，有很多地方是我平常没机会去的，有熟悉很多地方的特名产是什么，什么原因它出产这个东西，因为天气地形，因为我自己去走去看去看，所以我就更加熟悉这个地方这个县市的特色，让我就是满满的收获。我的台语不是这么好，可能没法度表达我心里的激动。最有印象，最有印象哦，但是这次我的环岛行有一点特别的，我有去参加妈祖出巡的。我最有印象是妈祖出巡的，但是不要说活动还是事情，我最有印象的小小的事情是很特别的，就是去恒春那的时候遇到的葱仔皮，我感觉很趣味的。我没拍到，我有看到这个洋葱皮好像螺旋风一样卷起来很多洋葱皮。你最有印象是什么？花莲划船体验去害的丢了，一个平静感，是可以去看一下。你看那个多快！哇塞，滑很快哦。
你感觉好像没有脖子哎。但是露我咧滑的，不是你的。对啊，瘦。嗯。一个进步的所在啦。什么进步？你这站台讲哦，你车内拢无困。哦，你是觉得我会睡着？我有啉咖啡啊，提神诶。因为我备用目睭去记录台湾。我有做到这届环岛 RPG 的任务，就是成功。这届环岛嘛是够有足多遗憾，有足多人介绍我食的物件吼，无开，所以就遗憾啦。Everything 在心内。多谢台湾，多谢大家。这个环岛行就到这了，好，再见，拜拜。哎、欸，那边我是谁？他没有理你。面，好久没吸了。带来一千克。哦，吸好了，好久没吸猫了。